好，又到周末了，欢迎来到这一天的英雄日常。承蒙各位善信大德，小弟我呢今天收到非常多的包裹，想必是可能有些人知道我的生日要到了，我这边先感谢你们。如果不是的话，那也没关系。开箱前先跟各位感谢一下。好，第一封呢是来自台北市大安区的观众。英雄你好，是一个来自台北市大安区的5岁男生，我很喜欢你的影片，尤其是火车的系列，送给你一张我画的台铁列车图，希望你能够拍更多有关火车的影片，谢谢你，加油。我看来是一个火车迷啦，连这个明信片都是火车，然后这是他画的这个火车图，不得不说有抓到一些精髓啦。好，下一位是这个 California， 这个是国际邮件。嗨英雄，每次看观众来信时间呢都觉得很新鲜也很好玩，我是一位船员，是国际远洋货柜船的船员，我在海上呢枯燥乏味的生活呢，有看到你的影片就觉得很开心，那我想推荐你以后呢可以来美国拍一个美国66号公路，可以来试看看。那最后呢希望你的订阅可以破120万啦。这一位呢叫做 Alonso Cool， 好酷哦，远洋渔船欸，通常我都只能在影片上看到，然后那个船都很大艘嘛，然后海浪来的时候就可以在船上跳来跳去了。最近看到是这个。好，下一位也是国际邮件，这应该是来自英国，因为我看到这边有 England， 不对啊，把这个地址公布出来看一下。这个字忽大忽小的。潘英雄，我是一直到最近呢才知道你的频道，我看你的第一个影片呢是大 G 的 EP 日常，那新年新希望呢是希望英雄可以100万订阅，是100万还是1000万？1000万有点难啦，这个全台湾要一半的人订阅我真的是难到爆了，希望你可以多拍一些探险类的影片，你的小粉丝浩俊。哇，我对这个邮票比较有兴趣，这个邮戳是没有盖上去的，好酷哦。好了，下一位来自桃园市中立区的观众。哇哦，来，我来看一下英雄你好，我是20%的女性观众之一，一直很想写信给你，只是找不到契机。那直到上一集观众来信时间呢，有一位之前给你 One OK Rock 门票的罗同学再次寄信给你，我才想起来英雄也喜欢 O 啊，因为那场演唱会呢，我也有去。那英雄呢，在这一集说呢，现在可能没有这样的热情了，我不禁有点失落，但也可以理解。不过呢，人希望英雄没有忘记当时的感动。我应该不是说没有这样的热情吧？我应该说没有这样的机会了吧？因为疫情的关系啦，我现在要是看到我很喜欢的乐团来其实我也是蛮想要看他们演唱会的我已经忘记第一次看你的影片是哪一支但一直关注你是因为我觉得你是一个很善良的人，这个原因呢可能乍看很怪，但身为刚出社会2年的我来说呢，人能够保持善良并且真诚待人已经是最难得的事了，而英雄一整路走来呢都保持初心，令我非常的感动及佩服。有没有保持初心呢其实我扪心自问或许有那么歪了一点。我说的歪就是说呢，对任何事物的热情或许有那么稍减，因为我现在一直跟我身旁朋友讲，就是我很想要看到我一些我没有看过的东西，我这个人就是很想要一直看一些我没看过的东西，人生就是不断的尝试啦，所以现在对我来讲呢，现阶段的东西真的是没什么热情，我现在就是很想要去世界各地走走，不过初心一直都没变啦，好不好，就是英雄日常嘛，对不对？前一阵子呢，我在工作上呢受了蛮大的打击想到之前英雄也走了法庭不少次就可以很能理解你的感受。总觉得呢，内心中相信人的某一块呢崩塌了，我至今崩塌的那一块呢还没有补回来。希望下次偶尔来台湾有机会的话呢，再遇到英雄。最后呢，祝英雄身体健康频道订阅步步高升，感谢你的陪伴。这位叫做 ET， 好，谢谢你。这挂单呢，是什么经验？这个来自新北市天府路的观众。是一个永保安康立体卡片。亲爱的英雄你好，我是一名高职3年级的学生看你的第一部影片呢是 GTA 5的实体包，那个时候好像是预购吧，我应该算是这个台湾第一批拿到 GTA 的人就殊不知呢 GTA 5比 GTA 4呢 3D 晕更严重导致于后来呢都要吃晕车药才能玩。好，因为我那个时候呢没有买 GTA 所以只能看英雄玩，但是就觉得很开心了。那我最喜欢的系列呢是火车的系列我有4张车站的 3D 明信片想要送给你，希望你可以好好的加油，我也期待你每一支影片。好，这位叫做东燕。好的，谢谢你。好，接下来后半段这个包裹环节，第一位，哦，这好扎实哦，这太重了吧。台南市归仁区的观众，这是什么？要先看卡片吗？先拆礼物，这是什么？这是麦克风哎，我没看错啊，这里面包别的东西吧？这个在我刚开始做 YouTube 的时候是梦幻一品哎。
刘英雄哦，这是第二次写信给你。那这是一支可以接 Apple 产品的麦克风，真的是麦克风。我也是一个喜欢弹吉他、喜欢唱歌的人哈、哦。当初会购入呢，是想要自弹自唱。可是呢，随着年龄的增长呢，渐渐没有时间哈、哦。又或者是呢，根本就是懒。然后知道英雄还有在写歌、录音、直播，于是呢，就将它送给英雄，希望英雄可以继续有更好的作品。那就交给你了哦，预祝英雄生日快乐。其实我做 YouTube 齁，做这么久，我最感动的就是这一个瞬间啦、啊、我不是说收礼物的瞬间啦、啊、我说的瞬间是有人记得你的生日，这是最大的收获了齁、哦、这位是台南的姑娘提安啦、啊、这样子下一次直播就可以派上用场了。下一个也是很重，这个字比较艺术哦，我看一下彰化的观众齁、哦、这个之前在金玉堂有看到欸，我那时候要拍那个秘境车站环岛，有去看过类似的书籍啦、啊，那后来我想说不要让自己破梗太多齁，所以我就没买，我想说用自己的角度去看。这个是台湾秘境铁道旅，原来有这一站。看到这个我整个回忆都上来了，先看一下他有什么事要跟我说。哎呦，这个是代驾定南宫啊。等一下我在激动什么，连这个日期都特别印出来跟我说了。护身符这也太多了吧，这个贴纸。狄仁雄不知道上次寄出的大甲妈祖福袋有收到吗？不知道欸，有没有在里面？看到你很爱铁道、哦、也是铁道迷，送上一个年轻人走遍了台湾的大小车站的书、哦、分享给大家欣赏台湾之美。那英雄呢也能走走用 YouTube 分享给大家知道。这位是黑皮，可恶，被你这么一讲，真的很想出发呢。谢谢你，好不好？谢谢你，嘉义市西区的观众何中和。观众做的小场景，可是我的场景现在在台北、欸。我没办法把你加到我的城镇里。哇，哎、欸，做得很好呢。哇塞，太扯了吧！我第一次看到卡片里面居然还有可以翻页的。英雄你好，我们是浩宇还有嘉秀，那我们是来自嘉义的一对平凡夫妻，超级佩服你的耐心还有毅力哈。那我和老婆呢是那个时候开始订阅你的，因为她也很喜欢煮乐高。我呢是从恩归的造镇计划开始被你圈粉。曾经呢我也是那个很想要有个城镇可以看很多火车在那边跑来跑去的男孩，但因为呢家里经济还有空间有限，渐渐的呢这件事情就慢慢在心中消失了。感谢你呢又让我想起儿时的回忆哈，并且你一步一步的实现很多男孩的梦想，真的很期待每天的更新造镇计划。那我也决定呢要为造镇计划呢付出一份心力哈，因为呢我跟我老婆哦有在嘉义开一间炸饭团店，是我们两夫妻呢共同奋斗出来的，所以呢我们决定把这间店呢做成恩贵模型送给你，所以打算要把你的店开在我的城镇里就对了啦哦。看你的影片呢有种回到小时候的感觉哈，真的很特别，谢谢你让我们能够暂时脱离现实的烦恼还有压力，有机会呢可以来嘉义找我们玩哦。我们的孩子王英雄，跨开家喝家嘞，你看我外送到台南哈。他们家的饭团啦。好，下一位是来自嘉义市西区的观众。哇塞，记得消波块，你什么精灵啊？迷你消波块，中型消波块，这个人是消波块专家是不是啊？更多的消波块。自己呢很喜欢手作类的创作哈，近期看到恩归造镇系列中的海港的时候呢，也听到你说只差消波块了，就立刻动手做了哈。这一次的消波块呢，从原型到灌模哈，都是自己制作的哈，材料呢是真的水泥，相信质感呢会更加的真实。100颗的大包装呢，是象征百万达成哈，希望呢有机会能和你一起探险。是来自嘉义的太空金鱼，这个东西真的太猛了啦，这个东西。好，感谢你的消波块了。下一位呢是嘉义县水上乡的观众。太巧了吧，跟上一位消波块是同一位观众欸。近期呢在准备写信的时候呢，发现你的生日也快到了，你看哇，只要记住我生日的人我真的都感谢齁。准备了小礼物齁，一台小 G 卡以及自己绘制的贺图，图中呢用简单的英雄还有伙伴们小黑大铁大 G 来代表一个努力的象征，背景的星星呢就像支持你的家人朋友及观众。哇，小黑，然后大铁，然后是 G 卡，好不好？对我来讲，这个比10万奖牌还厉害、啊。这手绘风格以前在高中的时候有练习过，哦，这蛮难的，用线条去构图这样子。哎，这个金鱼真的是在太空里呢，你根本就是画画的高手啊！这如果出连载漫画，我也想看哦。英雄你好，跟你同为8年级生哦，也非常喜欢旅行、探险还有创作。恭喜你达成百万订阅的目标哈，也收到期待已久的奖牌。看着你在影片中呢订定目标的决心及实践的过程哦，也给了我不少的鼓励。5年前的中秋前夕，一只蚊子呢改变了家里的一切哈，家人被蚊子感染了脑炎而昏迷，醒来之后呢行动及智力都被重重的影响哦，
表现就像个小孩。也有家人呢，因此忧郁症差点走上绝路，但自己依然与弟弟一起面对，照顾起他们。随着照顾的时间呢，自己也渐渐的受压力影响，消沉了一段时间。起初呢，接触到英雄的影片呢，是单纯看 YouTube 上有哪些旅行相关的影片，于是呢，就接触到你的探险影片了。看着你的影片呢，感受到的是满满的热血及乐趣，更让我更加下定决心要好好的站起来，好好的照顾家人。过去呢，是他们带我们出游哈，现在换我们带着他们出游了。在写信的当天呢，3月1号是我创立太空鲸鱼工作室的5周年日子，我用日常所存的一些积蓄呢，来申请了自己的扛棒。这个会讲扛棒，就是因为我之前有申请英雄日常的扛棒嘛，哈。谢谢你所做的哈，真心给了我不少鼓励。每一次看你的成果呢，例如完成四国之旅啊，或是说扛棒的认证啦、啊，或是说买了人生中的第一台车啊，付出的努力呢，经历的辛苦呢，都深刻让许多人感受到。还是想要再次的跟你说一声辛苦了哈，谢谢你。期待英雄迈向下一个百万。太空鲸鱼，哇，这集会很长哦，这集大家都是有感而发哦，哇，下一位也是很重哦，这个是来自淡水的观众，一件衣服哎，好我惊惊哎，这衣服是哪，然后里面是一个罐子哦，这个没关系，什么情形，里面有盖子吗？没有嘞，我现在一整个问号。英雄你100万订阅哦，我送你一个水晶球，它会发光哦，今年3年级，这个是佑安啦，哦。那音乐一下，还有瞬间感伤了起来。下位来自云林县麦寮乡的观众，爱心哦，这个是微影的莱尔富货车。这爱心我拆掉之后，应该就装不回去了。我发现只要是女性观众哈，她开头一定会说：“英雄你好，我是那20%的女性观众之一。”特别强调一下了哈。好，谢谢你带给我那么多精致又欢乐的影片哈，每个系列影片都很好看。这边呢送你一台微影出的莱尔富5周年纪念车，好像呢没有在影片中看过这系列的模型车哈。这个名字必须的副手呢应该是有其他的啦，但是莱尔富的应该是没有哦。谢谢你，刚好呢在莱尔富呢点数兑换中呢看到就立马把它抢来哈。这位是棉花糖，感谢你。下一位来自台中市西屯区的观众。给英雄的信，我是直接这样看吗？这么写日历吗？看到你不断的进步与成长呢，带领观众一起去探险，给大家满满的勇气与活力，期待越来越多人受到你的激励与鼓舞啊！那知道你有在收藏模型车，所以送上一台1:32的动画版蝙蝠车给你，并祝福你探险平安顺利，每一次都可以完成目标。可是我对蝙蝠侠不熟哎，完蛋！这个是反转英雄的蝙蝠侠战旗，这个我知道很多人玩，像这样子的一张卡。虽然我不是很懂啦，不过谢谢你了。下一位来自新北市新庄区的观众，哎呦，这一盒没意外应该是钢弹吧？其实说来惭愧啊，我钢弹动画真的有认真全部看完了，只有铁血孤儿。这个是 HG 的哈，1:144的。他说呢，3月份呢寄给你这个钢弹模型了哈，希望可以拍一支影片给观众看。我现在才发现，他这个 title 写林英雄你们好，没有，我只有我而已，没有你们。他说我是你的终极粉丝，希望以后影片呢可以一步接一步。那我会一直支持你的哈，祝你上班赚大钱，学业更进步。大家可能不知道，我现在整个房间都是包裹的箱子。时光匆匆，我们现在只剩下倒数第二个包裹了哈，等一下还有一个就结束了。这位是来自台南市安平区的观众，哇，这字也太漂配了吧，好帅啊！没了，哎呦 ，Bear Brick 哎，噔噔，这是初代虎面吧？是不是 Bear Brick？哦，说到 Bear Brick， 我整个回忆都来了。首先，我目前只有收3只啦，每一只都有故事可以讲。老夫子里面的大番薯，这是我去香港亲自买的，上市第一天我就买了。第二只是那个熊，哦，那是小熊学校的熊嘛，这是我去北海道的时候帮阿宝买的啊，没有，是帮阿宝买东西，然后我顺便买我自己的熊。啊，我懂了，我看到这个入木三分的笔记呢，我大概知道是谁了，哦，应该是新一吧。敌人熊过了100万订阅之后呢，频道持续随着英雄脚步持续的往前迈进。那各系列的更新呢，更照顾了各收视的观众。接着，我现在发现我的观众年龄层啊，大致上是爸爸带小孩一起看，不浮夸啊，我甚至还有那种阿公带孙子一起看的，哦。所以我真的觉得我的收视年龄层非常之广。好，就如同百万订阅的回顾哈，制作全家都能看的普及影片，保持初心，迈向下一个自己所定的目标。此外呢，也要感谢探险团的成员，让影片更加丰富与精彩。英雄若有外离岛探险的计划的话呢，马祖是一个不错的地方。西南部的乡亲要前往马祖呢，不是到基隆搭台马之星，就是从松山或台中搭飞机前往。提供一个新的交通方式哈，从台北港搭南北之星，3个小时呢就可以抵达了。3个小时的船吗？我不知道我们能不能撑得住哎，船对我来讲
讲是非常痛苦的东西。说了这么多，为英雄带来2022年的生日礼物。你看啊，我有100万的观众嘛，记得我的生日齁，不管是 IG 或是 FB 有来祝贺我的，这个我都很感谢了。然后呢，祝贺我还寄信来的，我也很感谢齁，祝贺我寄信来又寄礼物来的，我还能说什么？我真的要给你们拜，总之就是很感谢的意思啦齁。这个库伯利克熊的初代虎面呢齁，在英雄的时代已经是二代虎面了，哇，三折光行嘛。小时候呢，我都会跟我爸去看那个日本摔跤齁，三折打到死掉那一场我还记忆犹新齁，非常的感人，一代名将绿宝石。然后后面就会有那个丸藤正道嘛，还有 Kenta 嘛，对不对？完蛋，我讲这些有人懂吗？初代虎面左三聪创立的各项招式齁，也为后来的虎面人带来学习的方向而发扬光大。让大家知道一下啦，这个虎面呢并不代表一个人而已，它这个面罩是可以传承的，所以就会有初代虎面、二代虎面这样子。那我经历的就是二代虎面啦，就他讲的三折光擎嘛。哦，英雄还记得有哪些招式吗？哦，不好意思，我都忘光了。我比较记得的都是后面的东西了啦。哦，像是丸藤正道的不知火舞嘛，对不对？哦，那时候真的看得很开心欸。可能日本摔跤真的很少人看啦，现在年轻人看的都是 WWE 嘛。哦，然后呢，老夫子终于有新邻居了。哦，感觉我需要用个家给他摆欸。我每一只收进来的熊都要有故事，每一只我都可以讲出他的故事以及为什么要收他的原因。这次也有故事了，好不好？那为挑战成功的探险呢，影片透过英雄的剪辑还是有它完成的一面，也才会有未完待续的感觉。对啊，其实影片拍到现在有蛮多没有挑战成功的冒险，这个我也是想要去慢慢的把它补回来。愿生日快乐，平安顺心啦齁。新一这个也是未曾见面的老朋友。今天这一则影片呢也来到这个最后的结尾齁，这一箱最大的箱我把它放到最后。这外是来自台南市东区的观众。里面是一个手提箱哦，不是手提箱，是维也的街道欸。东西现在全部拿出来了。这个东西其实我有在 follow 齁，像维也有出一系列那个台湾的街景，它就是可以刻画你台湾日常生活中会看到的东西，比方说什么公益彩券啊，齁，永和豆浆大王。那迟迟没有入手呢，就是因为它还没有出完，不知道现在出完了没有，想说一次买一整套来玩。英雄你好，我是你的忠实观众，非常喜欢英雄到处探险各地风景与秘境的那股冲动。我也喜欢骑着机车呢到处探索台湾秘境，也骑乘机车环岛过，最近挑战24小时环岛，搭乘台铁绕一圈，本人呢在此送上百万大礼。是为1:64的台湾街景，给1:64的场景呢增添生活感。那此为台北街景的有用珍珠板把道路拼接及安全岛加工，希望你会喜欢。哦，他已经帮我做好了啦。这是台湾的街道，我看到这个机车格，还有中间分隔岛的草，所以里面的话应该就是房子的部分，对不对？嗯，是哦。我其实很想这一集就给大家看啦哦，但是真的太长了哦。1200电车削铅笔机，真的哎，这马上够注意吧。它的削铅笔功能是要从下面这边打开，还有一个1:64的人偶。好，这组有机会呢，我把它组起来给大家看一下哈。今天呢，其实主要是感谢各位啦。其实我打开邮政信箱的那一瞬间呢，我就知道说这些包裹应该是为了庆祝生日来的。一年一年过去嘛，如今也来到了28岁，只能说我只能过好当下的生活啦哈。30而立什么的啊，29岁的难关什么的，就交给以后的我去想办法了。此时此刻的我呢，只知道有这么一群观众在支持着我，非常感动，好不好？好，那就老实见面了 ，See you。